现在我们来切一块蜂巢蜜啊！噔噔噔，掰开看看，慢一点，快点快点，掰开，撕开。爽不爽啊？哇塞，不要浪费了，赶紧掰开，掰开！这个土地是。我去。哎呀！这个可不是给我这个。好这个。装个敷衍嘛。这个就好，这个嘛，哎，这个好，一样的吗？哎呀嘛，不会的想法可以。哈哈哈，这个皮肤要嘛？哇塞！哎哇塞，金灿灿的。干干巴巴的，哦，麻麻赖赖的，是，一点儿都不圆润。不是刚雕出来都是那样，盘它。哎呀！哎，好。